这有世界上最好的兵器。你们看，我的毛是世界上最锋利的，什么东西都可以刺破。你试给我们看看，行不行？当然行。好毛，真是好毛！我不但有好毛，我也有好盾。这个盾是世界上最坚固的，什么兵器都刺不穿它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，我从来不说假话。慢着，你说你的毛是天下最锋利的，你也说你的盾是天下最坚固的，那用你的毛刺你的盾该怎么办呢？要是你的毛刺过你的盾，那你的盾就不是天下最坚固的；要是你的毛刺不过你的盾，那你的毛就不是天下最锋利的。你 fail 吗？那怎么办？没有。